有啥好看的？就是我布置的呀。那没啥好看的话就不去了。我说去看一下我布置的那个结婚的场地，就在外面那个喝露天茶那里。不是你的婚礼不看，看啊，为什么不沾沾喜气？富哥说没啥好看的，我就不去了。杨总，哎，小总，哇，我的天，你们猜我看到谁了？你们猜我看到谁了？1900多人看青汁，我看到那个，我看到，我不跟你们说。你结婚的时候不用你布置，不是不是，怎么就对，你们怎么知道？对，因为我喊的杨总就是董事长，我看到董事长了，看到董事长了，然后和我们和一个领导他们过去了，对，领导，董事长，然后我突然就脸红了。突然我就脸红了。我是想看金枝结婚的场地，不是不是我结婚的场地啊，家人们，不是我结婚的场地，是那个人家这里客户结婚的场地，客户结婚的场地，你还需要历练的。他们走着你，那个富哥是那个杨总和那个夏叔叔还有罗总，他们三个人从这里走过去，然后杨总给我这样子招手，然后那个夏叔叔也这样跟我说说，然后罗总还有这样子，我突然就紧张了，我就脸红了。他们这么大的人都跟我这样打招呼，我就有点紧张，导致我现在不敢出去了，因为他们应该就在隔壁去喝茶去了。好事情呀。就是只想看你和这样，我一定要带你们出去看一下我们布置的地方，好不好？我带你们出去看一下，都认识你了是吧？我带你们出去看一下外面可以吗？带你们出去看一下我布置的场景。他们董事长他们去那里喝茶去了，然后我带你们出去看。好，可以哈。你看一眼，好的，必须看。这样啊，我这样子反把镜，这样子，看到没？看到没，家人们？出不出去？要不要出去？要出去的扣个一。要出去的扣个一。要出去看的扣个一。就在外面，看到没？就在外面，哇，这有点冷，太冷了，给你们瞅一眼啊，你看，这里，白色的花，然后椅子，怎么样，家人们，怎么样，觉得如何？15号几点？是。不是那个，我不认识的，家人们，是这里的客人，是这里的客人弄的，客人弄的场景，然后他们要在这里举行婚礼，就有一个仪式在这里，户外的一个举行婚礼，你们觉得怎么样？可以吗？可以的。你觉得怎么样？你们觉得怎么样？布置的挺好吗？漂亮吗？漂亮吗？漂亮吗？好看啊，可以的哈，可以的。觉得怎么样？还行吧？不行吧？是我自己的，不是啊，不是，是人家那个，一对新人。一对新人在这里结婚，然后我们酒店弄的，
好漂亮，是吧？我也觉得挺漂亮的，很好看，我觉得这样子特别的美。若是再相见，我在县城吗？对，在我们县城。欢迎大家，咱们没有点关注的点点关注。你们那里会不会这样子布置来结婚呀，家人们？你们那里会这样布置然后来结婚吗？是不是布置的要比这儿要好看多很多很多？又不是我结婚有什么好看的啊？那如果说就这样子来说啊，就是怎么说呢？如果就不是我结婚就不能看了吗？要会，金枝找你去了，谁找我去了？那当然要看地方。我们一般的话都是在室内。一般的话都是在那个有一个教堂，有一个教堂，然后就在室内，然后这个他们客户他们要求的是在室外，他们要求在室外，所以说就在室外给他布置了一个这样子的地方。这还是我第一次看到这样子的，家人们，我以前都没有看到过这样子布置婚礼的场地的，没有看到过。是在乐山，家人们，乐山。晚上好，感恩的新叔叔。搭建在大棚里布置的，这些点赞，富哥走了是不是？富哥走了吧？若是有缘再相见，今天越来越漂亮，谢谢菊兰阿姨，感谢您。你太会夸人了，今天怎么不去打 PK？ 打 PK 会被惩罚，打 PK 会被惩罚。我群里倒兵不愿意，不愿意。有人我会说一句 I don't know， 是不是就是不愿意的意思？小凤连麦吧，富哥他昨天来，他昨天他喝多了，就是在我们楼上吃的饭。他昨天他在就是酒店这个餐厅吃的饭，然后他喝多了，过后他就本来说跟他一起直播的，但是他喝多了就没有那个，然后他今天呢又跟董事长的弟弟他们一起去乐山办事情去了，中午去乐山办事情去的，然后就不知道什么时候回来。谢谢大家点了赞。不然你的收入从哪里来？我上班呀，上班啊，光聊天改唱歌。我会偶尔唱一首歌，但是不会一直唱歌，因为我不是专业唱歌的，我唱歌不好听，只会给喜欢我的叔叔阿姨们偶尔哼两首，因为他们不会嫌弃我唱歌难听。如果我一直唱歌的话，他们肯定会嫌弃我唱歌难听。富哥他刚刚也没有回他要不要回来，他也没有跟我说要不要回来，这样吗？我心情不好。我就是在酒店上班呀，我在酒店上班，那个家宴阿姨，我在酒店，我们县城的一个酒店上班。好听，我唱歌还好听呀，听过我唱歌的打个听过好不好？听过我唱歌的打个听过，没听过哪个没有听过连麦。唱一个。没听过。为什么暂时无法接通啊？富哥怎么暂时无法接通？哎呦。喂，听得到吗？听不到。
怎么啦？我刚刚看你心不在焉的，咋啦？没有啊。嗯。是，没事。怎么了嘛？哇，这么多人，我还没注意看这么多人呀、啊。我先。对呀、啊。我先给家人们打个招呼啊，金子。嗯。直播间的家人们，晚上好。能不能听到我说话呀？能听到我说话的，咱们打一个好，行不行、啊？家人们。晚上好。啊，有点咳。你怎么咳嗽了呀？对呀、啊，就有点咳嗽。我现在车里边，他们在吃饭，然后我下来，我说我要打个电话。哦，那你今天要回要来马边吗？今天肯定要回来呀。是吧？雨啊。有点下雨了，六分。嗯。我这里也快了。你要下雨了吗？嗯。今天肯定要回来呀。明天早上我还想叫你陪我去吃你们的那个抄手。我煮给你吃了。你煮给我吃啊？嗯，我去买，然后我包给你吃，我会包。哦。啊。哎呀，不舒服，今天一天都不舒服。哎呀，难受，昨天喝多了。我给你打那么多电话，你都不接，我跑上来，结果你都在那个沙发上面躺着了。昨天家人们，昨天你那个家人们，你们想不想听昨天？就是我今天。我哥他给我讲述的就是昨天发生的情况，因为我喝醉了嘛。你们想不想听？想听的咱们打个响，好不好？我给大家讲一下，金子还是说实话，胆子真大。电话来了，你电话来了。对啊，这谁呀、啊？等。想听，他昨天喝多了，家人们，他昨天跟就是那个跟他一个哥哥，然后还有做生意，他不是做那个生意嘛，然后也成了一个生意嘛，然后他来了，让他给你们说，喂，哎，我来了，嗯，你说，就是，我哥他给我说，他说他是这么说的，他说你女朋友胆子真大，就是他你当时你进去是什么反应？那么多人坐在那儿，有没有显得很尴尬？你没有啊，没有什么尴尬呀。嗯，没有尴尬呀，本来就我们都吃的差不多了，我先下来，我上去肯定我又不是没见过。嗯，